嗨，大家好，我是七掌柜，这次带大家来到台中太平新坪里的福德正神祠。这里的福德正神是乡亲们远赴台中都城隍庙请令，经由都城隍宫应碑派令祈请而来，并由季静峰先生号召筹备建庙，为的就是圆满地方乡亲希望有属于自己庄里的备公庙来守护庄民百姓。欢迎光临掌柜说，我们是一个关于转运祈福变好命的频道，如果你现在没有时间把影片看完也没有关系，记得先订阅把掌柜说频道存起来，这样才不会找不到我们哦。贵公神威灵验非常，据闻在当初庙宇动工隔日的清晨，贵公就派遣60长的大蛇在旁巡视，忽悠建庙平安顺利，乡民无不啧啧称奇。而之后贵公也屡现神迹，不论是在金炉上显影神像，或是对来此求财求事业祈求家运平安的信众，皆能使其心愿灵验圆满。而这次在拍摄现场也刚好遇到一位信众分享，因为贵公的指示让他当年咬牙买下一间亲友都不看好的房产，结果最后这间房产为他带进每年上百万的租金收入，也让他成为虔诚的贵公信徒，每逢遇到各种疑难杂症就都会来请示贵公，贵公也总是为他圆满化解哦。也真的因为贵公的神威显赫，所以经常也都会有外来远地的香客到此参拜。而在新坪福德正神祠里，还有全台第一尊用墨玉雕刻而成的土地公神像，整尊神像庄严慈祥，且质地坚致温润，其色漆黑如墨，神威光彩。同时据闻墨玉带有磁性，因此也象征能让参拜的信众祈福烟雨，能够更快吸附到贵公的金身，也能让贵公更快听到信众的祈福心愿而赐福赐财。所以如果大家有机会来到这边拜拜，不要忘记来多跟我们的墨玉土地公说说话哦。对了，如果你也喜欢这样的主题，别忘了先在影片下方按下喜欢，还有订阅掌柜说频道，先把我们的频道存起来，你的支持是我们最大的动力哦。在正殿前供桌的下方还有奉拜金虎大将军，也就是虎爷。虎爷一方面是小孩的守护神，另外一方面也因虎爷的谐音也叫做福爷，所以也有很多信众会来向虎爷祈福求财哦。参拜完正殿，我们向后面走去，会看到贵公庙后面有一座五龙护持的五龙壁，当作是贵公庙的靠山，让整座新坪福德正神祠前面有大理溪，背后则有五龙壁围靠，形成前有财水后有金山的旺财风水格局。也难怪来到这里就让七掌柜感到心旷神怡，全身充满正能量，觉得财气饱满哦。而在一旁还有奉祀刘海禅祖师，相传刘海禅为道教祖师，当初收服了具有千年道行的三角金蟾蜍，结果意外发现金蟾蜍有口吐金银财宝的能力，只要刘海禅师走到哪，金蟾也就跟到哪，也一路吐财吐钱救济穷人，故民间也有刘海戏金蟾，一步一吐钱的传说。因此新坪福德正神祠也特别供奉刘海禅祖师，让信众也能够来此求财求富，把金蟾吐出的金银财宝都带回去。
比较特别的是，庙方把这里刻意打造成刘海禅师山河发财池，除了奉拜刘海禅师和金蝉之外，一旁也有十二生肖依据山河顺序排布在池里，就是希望信众来此求财满愿，同时还能借由山河贵人来扶持相助，增加人际关系通畅，家庭和乐圆满。有机会欢迎大家来这边参拜走走哦。关于新平福德正神祠的电话以及地址，七掌柜也会放在下方提供给大家哦。而如果你看到本集新平福德正神祠的介绍，让你有和神明产生的共鸣，也欢迎在下方帮我们留言，让更多人可以认识我们的沐浴背供哦。或者是如果你也有来过这里拜拜，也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七掌柜哦。看到影片的最后，如果你觉得内容还不错，可以的话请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并且一定要开启小铃铛，这样才能够收到我们每一次的上片通知哦。也请你动动小手帮我们把影片分享给身边的亲朋好友，有你的支持，我们会更有行动力带大家拜拜够，分享更多的祈福好庙给大家哦。我们下次见。